第一个是来自于 iPhone 嘛，第二个是来自于这个内建镜头，第三个是来自于这个骑脚踏车的，也是内建的，就是内建的影片。第四个是来自于 iPhone 内建的影片，啊、第四个是那个 PIP、哦、就是四分割。第五个是大的画面是来自于那个 iPhone 截取卡，啊、小画面是来自 iPhone 内建镜头。好了，这一款是 iOS 直播专用截取卡，那我们之前都是用这个 APP MediaLeak Live 做直播。现在我们又做了一个更厉害的 APP， 直播的 APP 叫做 MediaLeak Switch。等一下的影片就要介绍说这个怎么使用。嗨，介绍一款好玩的 APP， 直播的 APP， 到这边去下载这个 MediaLeak Switch， 打开来。这个 APP 有三个方向，你用你的滑，用你的手，一个是用你的手往右边，这边可以增加你的视讯来源，然后你可以用你的手往左边走，这可以增加你的图片啊，还有一些东西，比如说我们来试一试给你看，从头开始，好，比如说我增加那个时间，哦，怎么可以增加时间？这样子，好，我们从头开吧。我们往右边，我们先增加视讯。第一个，我们先增加 iOS 的截取卡，哦，这个画面是来自于 iOS 的截取卡。第二个，我可以增加什么？增加手机内建的镜头。第三个，我可以增加什么？可以增加你手机内建的这个影片。好。所以这边有你看到这个垂直的地方有1234，你还可以再增加一个视讯来源啊，增加内建的镜头的那个影片。好，我们再增加一个影片，比如说我们增加这个好了，随便增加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有四个来源，一个是第一个是 iOS 的截取卡，第二个是内建的镜头 ，iPhone 内建镜头，第三个是那个手机内建的影片，第四个也是手机内建的影片。那这边对应的也有1234，这都是内建的。那第四个，你可以增加个 PIP 哦，就是那画中画。我增加一个屌一点的，我增加四格好了，四格平均的。第一个左上角放一，第二个左上，第二个我放二，第三个我放三，第四个我放四。好，啊，记得要按档哦。所以现在目前就是第一个、第二个。第三个、第四个、第五个子母画面啊，第五个我就放两个好了，好，那个大的我就放一，小的我就放，我再一次哦，大的我放一，小的我放二，好，我们就按档，所以我目前有，我们再重新 review 一遍，我目前的场景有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。哦，这都是这样排列的，就是按照这边排列，这样子排列。啊，第四个子母画面，第五个，再增加一下，我们再增加一次好了。第五个大的我用一，小的我用二，好，就这样子，我们再一次哦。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 ，PIP 第四个哦，就这样子。然后这个大画面呢是来自于 iPhone 截取卡，小的是来自于 iPhone 内建的镜头。好，那我们再增加那个什么时间啊那些的。好，这样子。这个啊，因为时间我们要增加，但是摆在中间很奇怪，我们再去按编辑，编辑它，然后把这个东西把它放在右下角。啊、因为我老花眼了嘛，那个字把它放大一点，哦，弄大一点，弄夸张一点，哦、好，啊，第二个我增加什么？第二个我增加那个打棒球的，好了，大家就说要打棒球，那就打给你看吧。
好，那就按档。好，记得加棒球，然后要先编辑，再编辑它，把这个东西放在打棒球放在哪边？放在右上角，放在正上方。然后你这边可以增加比分哦，主客什么比分，然后再按档，记得要加。OK， 好，好吧，那我们继续玩下去哦。第一个场景，第二个场景，第三个场景，第四个场景，第五个场景，第六个场景，都有吧？右下角这些都有，好吧？觉得这字太丑，没关系，我们再增加，我们再编辑它。就觉得这字太大了，我们再弄小一点啊，就这样子，放在这左，放在这个左上角。放在这边啊、哦，好，好，记得要加好。那还可以再增加什么？再增加图片也可以啊。好，我们再增加这个图片。好，那要编辑，因为不可能放在中间嘛，把编辑，把它弄小一点，这当作是我的 logo 好了。好，放在这边，那就这样子。然后记得按 down， 加起来，好。好，我们再来玩一次哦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一个是来自于 iPhone 嘛，第二个是来自于这个内建镜头，第三个是来自于这个骑脚踏车的，也就是内建的，就是内建的影片。第四个是来自于 iPhone 内建的影片，啊，第四个是那个 PIP 哦，就是四分割。第五个是大的画面是来自于那个 iPhone 截取卡。啊，小画面是来 iPhone 内建镜头。好啦，我们开始直播啦。直播这个你可以做设定啊，设定这些解析度啊，还有 Bitrate 这样子。啊，这个玩法就跟之前 iPhone MediaLink Live 一样，好吧？我们做简单介绍，我们就开始直播了，做 YouTube 直播。好，第一个我们就做，所以你眼睛这边看到什么就是直播什么。眼睛看到这个就直播这个画面，眼睛看到这就直播这个画面，眼睛看到这个就直播这样的画面。眼睛看到这就是直播这样的画面，眼睛看到这就是直播这样的画面，眼睛看到这样就直播子母画面。好，看你要直播什么，你就直播什么。啊，这是内建镜头，哦，内建这个是 iOS 截取卡，然后我用这个来照我自己，哦，这 iOS 截取卡，这样子，我用内建的镜头嘛，我现在操作，有没有看到？我在操作，没有骗人的啦。好，那第二个是内建镜头，哦，这是 iPhone 的内建镜头。第四个是那个我 iOS iPad 里面内建的影片。第五个也是内建的影片，啊，再来就是拼在一起。好啦，现在就直播啦，大概就是这样。